在前面的课程里面，我已经详细的讲解了这台海尔滚筒洗衣机它的结构和它的工作原理，将这台洗衣机分解，对每一个配件通过万样表测试和上电测试。在今天的这节课里面，我详细的讲解它的故障和维修。维修滚筒洗衣机和维修波轮洗衣机没什么区别，它只是呢在配件上与波轮洗衣机呢有所不同。它的门上有一个门锁，用热水洗呢它有一个加热管，还有呢就是排水波轮洗衣机它用的电磁阀和牵引器，而这个滚筒洗衣机呢它使用的是排水泵。在维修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通过故障代码直接的锁定在哪一个元件进行更换就行了。所以现在的新型洗衣机啊，它都有故障代码的，我们维修起来更方便了。由于洗衣机大部分都是放在卫生间里面，这个卫生间里面呢比较潮湿啊，所以很多洗衣机呢它容易出现漏电故障。而波轮洗衣机我们检查漏电的时候呢，一般的将电机的线断开来测试电机对地的绝缘组织，来判断是不是它漏电了。一般的波轮洗衣机漏电呢基本上是电机漏电，而这个滚筒洗衣机呢它多了一个发热丝，还有呢排水泵。这个发热丝它也是容易漏电的，排水泵呢它装的在最下面，离地很近，它容易受潮。另外呢就是电机，所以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啊，重点检查这三个元件，来排除漏电的故障。下面我来给这台滚筒洗衣机给它上电，然后呢看它有什么故障。只要通过详细的讲解一个故障就可以了，因为其他的故障我们都是看故障代码，通过故障代码来判断这个故障的一个部位，然后呢来更换元件。首先将电源线插上，然后呢我们按这个电源键通过程序旋钮设定在常温这个指示灯亮了，然后呢我们按启动键，听到有锁门的声音，锁门之后呢，电脑板它会给进水阀供电进水。现在呢蜂鸣器呢在叫，显示了故障代码1225，这个故障代码呢就是不进水。不进水有这么几个原因，第一是水龙头没有打开，第二呢是进水阀呢堵了，第三呢是我们的进水阀坏了，第四呢还要看我们的电脑板有没有给进水阀供电。我们要注意的是，报故障代码之前呢，我们就应该测一下
给进水阀供电的这个插头，报故障代码之后，一般的这个插头是没有电的。我们可以通过测试，这个故障呢，是我将进水阀的供电插头是断开的，因为这个洗衣机它没有故障。在这个时候，我们测一下进水阀的供电。我们使用的是4骑型的万元表，交流500这里设的这一个档，两个表皮插在这个插头上面。没有电压，指针没有动，这是显示故障代码。我们将启动线关了，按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将电源关了，我给洗衣机已经通上电，按电源键，然后呢，通过旋钮设定在常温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按启动键，现在已经锁上门了，我们听到锁门的声音。下面呢，这个电脑板呢，它给电机呢，它会供电啊，这个内筒它会转几圈，然后呢，给进水阀供电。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得到万用表上面220伏已经有了。通过这个测试，我们呢判断电脑板输出给进水阀供电是正常的，所以要重点检查进水阀。进水阀我们通过测它的阻值，一般的呢是4K 左右，还可以通过我们的测试工具给它上电来判断它的好坏。水洗洗衣机它只有显示故障代码的这种机器呢，我们判断故障、解决故障是最快的。其他的故障呢，我们要按照修玻璃洗衣机故障排除方法进行分析判断。只要有故障代码的机器啊，故障代码实际上已经告诉你了洗衣机故障的部位，我们呢通过检查这一个配件它的好坏，就可以解决它的故障了。因为在前面呢，每一个配件我已经详细的进行测试，上电测试，所以其他的故障呢，我们就按照玻璃洗衣机它的解决方法去维修。因为玻璃洗衣机啊，它的故障我讲的是很详细的。这个滚筒洗衣机呢，与玻璃洗衣机呢，只是几个配件不一样，分析判断故障基本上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其他的故障我就不讲解了。滚筒洗衣机的工作原理和它的故障和它的结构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好。